的时候，来证明着咱的钢管男的秀舞。来，咱的小姐吼，身材拢非常的赞哦。当然吼，对着吼咱的钢管辣妹秀舞吼，也是非常的有研究吼，把咱上个精彩吼、上个性感的一面吼，拢表现出来。来，那冠军哦，非常的有亲和力哦，嘛是来跟咱台湾的哈，跟咱家后边来握握手。当然，今天的舞台秀来自咱的高达阿古影视传播，安莎贝辛库的小刚哦，对了，非常的在这组麻烦来感谢，感谢给咱非常刚开始，咱的下组代表当首长，感谢给咱的科科花心路，以及着咱的网球代表，还有咱的乌山岩代表，以及咱的高杰代表。还有咱的吴天杰代表，还有咱的吴秀龙代表，感谢着咱的吴林全谢信路，还有感谢咱的周秀英信路、吴世云信路，感谢着咱的柯卡林信路，还有咱的吴秀林代表，还有咱的吴俊杰代表、吴进才代表，感谢着咱的吴永进代表，还有咱的吴永模代表、吴林忠代表。欧祖林代表，欧俊雄代表，大金元代表，还有咱的欧明路代表，柯小华新路，蔡冠新路，吴西木代表，以及咱的林建庆代表。来，以上咱非常感谢咱的请主代队董事长，一同感谢新年感谢新奇，赞助着咱的平安健康节目，来自咱的导长阿古啊影视传播，要来恭祝咱的林天富、林富先生、林富李红。林富三伯、木木沉水、小富沉水的吴尊行，进展成九百修复钢七七修复的器。今天我们来说声再会，祝福咱的好朋友，会当趁钱存机会。希望咱以后有机会再来见面，祝福大家拢在荣华富贵在赚大趁钱。谢谢，拜拜，感谢你，谢谢。